了，拜拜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我心情又好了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我要用劈砍来射击夺魁梧。不要相信比尔吉沃特的鼠辈。谢谢长安先生的办卡、啊、谢谢。全军出击。我的仇恨将沾满鲜血。石头人就像在伤口上撒盐一样刺人。吃我一个火刀，换兵，换兵，砍断他们的骨头，就这么干，换兵。我看起来很有耐心吗？火刀，比如东西，我比如那你就别吃了。我比如盐分和海水中重生。兵点盐，比如渣子，死亡的潮汐预示着我的归来。又一个，我比如。兵线不太好啊，但也可以接受嘛。憎恨是小孩子的用词，好受多了。谢谢，我是真想吃胖。你的建议是主扣辅 W 出可血西兰刀，人人有份。西兰刀可以出，可血就算了。出可血不如出狂风。我要夺回属于我的一切。渣子，我就直接狂风带重印上去，啪啪三刀就完事了呗。我比如被割开的喉咙早就无可再控。我比如
不亏。收不着啊！我要把我得不到的东西统统烧成渣。有队友没？嗯？有没有队友？有队友没？老母猪，老母猪，我刚才就看你在这打石头人，人家来两趟了，你还在这打石头人？石头人是没打完吗？心是铁做的，渣子。你骂他，我骂他干啥呀？我顶多我就说一下，我说有队友。他的体内将为海洋补充盐分。整个石头人老来帮什么玩意儿了呢？也不补刀，就在那亮牌，像个大傻逼。我脑子好像不太聪明，感觉好像智力有点低，怪不得玩红头人。啾啾！太难了吧！把残忍带给所有人。你们倒打他呀，他就一个人。这很少忘记事情，更不会忘记仇恨。Double kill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渣子。消遣一下时间。把他红打了，不是红了，把他蓝打。已经和我的船一起沉没，人人有份。缓慢的死去将是赐给他们的奖励。不行就发育嘛。又一个。渣子。更多火药。大海没有尽。
失去灵魂。哇，比如可以啊，这头猪这波还占点银子。清算就要来临了，不要相信比尔吉沃特的鼠辈。我要开始发育了。你要非得给我的话，我也可以拿。放上吧，放上路塔子这一塔给撞了。更多火药。放二塔。海水中重生。都能抠歪来，死亡的潮汐，我的归来。吃个小鸡儿吧。渣子，用他们的手指填饱他们。回家了，不回家。我们差40个银蛇币可以进化。我们已经无敌了，背叛了我。言语毫无意义，血肉的分离。我尽力了。
我真的尽力了。我打了一个火刀，一个桶，接一个比如接点烟，还有一个棒。把他们吊在杀手码头上。等我十三级，我先去下路发育一波。割开的喉咙早就无可再痛了。我在火中找到了我的憎恨。人也太多了吧，这哪能行呢？这不行啊，主要我没桶啊。把石头人用了四个桶，那这个主要是赖石头人，更不会忘记仇恨。等十三级啊，这凯隐确实挺烦人的，顶着我打。没十三级真不行，这桶掉的太慢。缓慢的死去将是赐给他们的奖励。兄弟们，我只能支援一个大招了，剩下的就看你们自己了。我决定上一波高地。哇哦！哇哦！哎呦啊！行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n enemy.
你不要红啊！ 晚了，有点狂了，但是问题不大。 没事，有问题。大头儿子喜欢拆眼儿，没事。那人家都五杀了，还不能狼一波吗？ 还行吧，可以接受，哼，可以接受。我没寻思我一个Q能把那凯隐杀了，你知道吧？凯隐这么脆吗？ 神装了，死亡的潮汐预示着我的归来。 小鸡吃了，这很难啊。 错了呢，我 Q 了个小兵，把他们吊在杀手马头上，我直接一手烈火刀吧。 好受多了。
被妖子砍出来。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更多火药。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n inhibitor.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n inhibitor. 这到底是怎么放的？你看看，我研究一下。我不想放这么近。 算了，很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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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第一次，已经和我的船一起沉没了。一次转身，得到的是一把匕首。 维恩是吧？维恩有蓝盾呢，蓝盾应该没事。我直接闪现转，一刀火刀接个点烟，皮肉他一枪。更多火药，缓慢的死去，将是刺痛他们的奖励。无所谓了，但船长这英雄没，确实没啥意思，不想玩了，放心吧。 没有头。